请进。邱县长亲身慰问罹难家属，感动却掩不住悲伤。家住湖口乡长安村的69岁刘三妹老太太，7月8号在住家附近坠落2公尺深的野溪，头部受到撞击顿挫，不幸身亡。邱县长、社会处副处长、议员等人前往上乡致意，送上30万元意外身故理赔金。这也是新竹县政府开办县民保险以来的理赔第一宗。家属决定捐出6万做公益，把爱传出去。更感谢邱县长的德政，帮全县县民投保那个意外险，治伤这段时间也亲临祭奠，非常感谢县长的亲民爱民的精神。我在消防局服务，我也愿意做为社会做更多的有意义的事情。知道就消息来最快的速度取得联系，皇家的刘妈妈呢符合这规定，所以特别今天呢，来颁发我们新竹县民30万的意外保险的第一件的案子。社福的工作要做得好，就是让老百姓啊能够安心，最好是备而不用。为了落实照顾县民，新竹县创全国首例为年满15岁以上县民投保意外险，让县民在遭逢意外不幸身故时，能获得经济上援助，不致让生活陷入困境，守护更多家庭。